嗨，大家好，我是岳云老师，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月娘弯弯，月娘弯弯，这是向慧玲小姐新歌啊，真好听。来，咱来看这首歌呢，作曲是郑乔安，作词是郑乔安跟吴范这是一首3拍子华尔兹的歌曲，速度是80，真好听。来，咱赶紧来开始来甲大家研究这首好听的月娘弯弯。嗦啦啦嗦哆瑞咪，瑞咪瑞啦二，嗦啦啦嗦哆瑞咪，瑞咪瑞啦。时间亲像山顶风，轻轻吹过。既然是轻轻吹过，咱就轻轻唱啦时间亲像山顶风，轻轻吹过。好，接呢，这个第3拍呢的前半拍我们要休息。休息的时候呢我们打拍子我们用一个来代替它。咪哆瑞，啦啦咪瑞，瑞咪瑞哆瑞2、3，来再来一次。咪哆瑞，啦啦咪瑞，瑞咪瑞哆瑞2、3，1、2、3，寄来一张爱的汉诗蕊，汉诗批。1、2，来再来一次。寄来一张爱的汉诗批。1、2，看到勾勾请换气看到一个 V 在这里请换气。哆瑞咪嗦嗦咪瑞咪瑞瑞咪啦瑞哆，再来一次，来从这里，哆瑞咪嗦嗦咪瑞咪瑞瑞咪啦瑞哆。这边我们唱歌词，千言万语吹呀吹无自己，再一次。千言万语吹呀吹无自己我听那个向慧玲小姐呢唱到这里吹呀的时候呢这个觉得好优美吹呀吹无自己。换气之后呢唱哆瑞咪瑞咪瑞瑞哆瑞咪瑞哆哆2、3、1、2，来再来一次。哆瑞咪瑞咪瑞瑞哆瑞咪瑞哆哆2、3、1、2。我们唱歌词无奈今夜芳杯经过，这里无奈这是第3拍轻轻的就好。无奈金是闭口音，圈起来是闭口音。闭口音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读完这个字的时候，嘴巴是闭着的。你看我读金，千万不要他读对不起8点档的那个演员没有看到我在教这个地方，所以呢我说一下他们的坏话，他们不会听到了他们都说金哪里金鸭但是我常常听他们会说金鸭他读的是金是树根，树根树根树的根树根不对，金鸭是不对的，要金鸭请要闭口圈起来岳云老师圈起来就叫闭口音无奈今夜芳杯经过还有金鸭这个前长后短，这个很短，只有1/4拍，所以呢很像我们跳房子一样，这样跳一下就对了今夜芳杯经过。来再来一次
啊，无奈今夜芳菲经过。好，再来，我们进入副歌咯。哆瑞咪咪嗦嗦嗦拉嗦咪瑞哆。哎，我们刚刚说金牙是怎么样？前长后短，你看又来一个了。拉嗦咪瑞哆，拉嗦咪瑞哆哆，拉嗦咪瑞哆哆。哎，刮进来，从这里啊啊，过牛弯弯，挂一个平安。啊，过牛弯弯，挂一个平安。这个吉很短哈，很短同时呢，吉圈起来也是一个促音。促音什么意思？冲促的促，就是很短呐，短音啊，就是低音。啊，过牛弯弯，挂一个平安。哎，请换气。啦哆哆哆瑞咪嗦啦嗦。啦哆哆哆瑞咪嗦啦嗦，幸福等你来圆满，幸福等你来圆满。哆哆瑞咪嗦啦嗦来圆满，幸福等你来圆满。哎，有没有听到我一直重复的来圆满？为什么？哎，要让大家听出来，这个满要加一个装饰音，满啊。小时候老师就这样讲了，唱歌只是说话的延续，怎么说就怎么唱啊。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江蕙小姐啊，二姐江蕙的这个转音很多，所以很辛苦。事实上呢，是因为她把每一个字都读得很完整啊，不管是一个字的字头、字腹还是字尾，她都读得很完整，所以圆满啊，请要加装饰音。幸福等你来圆满，圆啊，请要收尾音。哎，换气之后，咪嗦啦嗦啦啦嗦啦嗦咪瑞哆。再一次，咪嗦啦嗦啦啦嗦啦嗦咪瑞哆。女人心为情为爱呀甘愿。女人心为情为爱呀甘愿。心也是闭口音，嘴巴要闭起来。女人心啊，心啊，请要记得，心不是女人心啊，这个是新旧的新啊，不是新的，哎，不是旧的啊。但是是心肝的心，心要闭起来。这样呀，甘愿也是，甘是闭口音啊。女人心为情为爱呀甘愿。继续，瑞咪嗦嗦啦嗦哆瑞二，瑞咪嗦嗦啦嗦哆瑞二。为何痴心找无站？为何痴心找无站？为何痴心？要闭口哈。为何痴心找无站？来，接下来啊，过牛弯弯，跟上面那一句完全一样。啊，过牛弯弯，嗦啦嗦咪瑞哆哆，嗦啦嗦咪瑞哆哆，行一个心愿。即是促音，心字是什么？哦，有人说了，闭口音。对了，记住了哈。心要闭起来啊，读读看就可以了。来，我们一起读心愿，再来一次心愿，要闭口，对不对？你这样读就对了哈，大家这样读就对了哈。来这里，啊，过牛弯弯，行一个心愿啊，继续，啦哆哆哆瑞咪嗦啦啦嗦。哎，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字好像不清楚？对。不过跟大家报告，这不是碳粉不够啊，是电脑很棒。这个字呢，跟前面一样是拉啊，而且它用一条圆滑线把它连起来。这个字呢叫挂留音啊，就是留在那里，挂在那里哈。那这个字呢，我们在唱谱的时候不用唱啊，所以电脑好棒，自动帮它物化提醒我们哈。
啦哆哆哆瑞咪嗦啦嗦，咪嗦啦嗦咪嗦啦嗦，来听汤来听汤啊，就是这个音长度一样有，但是唱谱的时候不用唱。我们唱歌词的时候呢，他来听汤，这里一样有长度哈。从这里，望你真心来听汤，我怕会抢拍，所以我会在这里这个地方加一个这样就不会抢拍了。望你真心来听汤，再来一次，你有吗？怕抢拍就加哈。望你真心来听汤，换气，接下去。咪嗦啦啦嗦啦嗦嗦啦嗦，瑞咪瑞哆，咪嗦啦啦嗦啦嗦嗦啦嗦，瑞咪瑞哆。来，望你将阮揽安，望你将阮揽安，瑞咪嗦嗦啦嗦咪瑞。瑞瑞咪瑞哆，瑞咪嗦嗦啦嗦咪瑞，瑞瑞咪瑞哆。唔通放阮空思恋，唔通放阮空思恋。好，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我们从头来一次好吗？我们来唱《月娘弯弯》，来，时间亲像山顶风，轻轻吹过，寄来一张爱的寒湿被。一二，千言万语吹吹无自知，无奈今夜芳杯经月。一二，月娘弯弯，我一个平安，幸福等你来圆满。如人心为情为爱也甘愿，为何痴心找无暂？月娘弯弯，我一个心对不起，这里月娘弯弯，寄一个心愿，望你真心来听汤，望你将阮揽安，唔通放阮空思恋。安尼，这首歌就唱完啦，好听无？您喜欢我们岳云爱唱歌给您分享的这个好听的歌吗？如果您喜欢，请到 YouTube 来订阅并按赞，然后用力的给我们分享给你的好朋友，让大家来一起加入快乐欢唱的行列。别忘了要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并打开铃铛哦。今天为您弯弯就给你介绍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